当瑞兔折刀第2次返场时，你知道吗，叔叔？暗区要返场一批人气刀皮，你觉得会是哪些刀皮呢？既然都说是人气刀皮了，那肯定是瑞兔折刀啊。可是瑞兔折刀不是返场过1次吗？真的还有机会返场2次吗？肯定可以啊，毕竟他是暗区人气王。那你觉得要返场什么刀皮？我倒是觉得绣春刀挺好的，也是手感非常好的刀皮。这些刀皮人气都很高，还是有可能返场的。到时候咱们也能成为传说中的大肘子了。我是手册刀，就不和你们争了。我们最近才返场过1次，也先走了。我们人气很低，就不跟你们这些人气王争了。我们是最近才出的刀，不可能返场的。我可以用装半圈兑换，替我向瑞兔折刀问好。留下来的都是先锋们最喜爱的刀皮吗？还有2位老熟人。你还是算了吧，滨海战斧，你失散多年的亲弟弟会替代你的。那咱们5把就是最有希望返场的刀皮吗？你们是有希望，而我是必返场。